妈，来了啊，快进来，赶紧坐下。你来怎么不打个电话呢？我好去接你。吃饭了吗？没吃的话，让你儿媳妇给你做点的，来喝口水休息会儿。妈，你休息会儿，我马上去做。你们不用忙了，我吃过了，过来坐下，我和你们说个事。好，妈，什么事啊？妈，你怎么突然来了呀？儿子儿媳妇，能不能让我在你们这里住下？我睡阳台就行，白天我就给你们洗衣做饭打扫卫生，哪里都不去，你们就给我口饭吃，不要赶我走，好不好？妈，你说什么呢？这就是你家啊。对呀，妈，这是你儿子家，就是你的家呀，你这都是说的什么话呀？发生什么事了呀？你们就不要问了。妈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别问了，让妈休息会儿吧。夫妻俩进了卧室。妈，不对头啊，好像发生了什么大事，却还要瞒着咱们。我也看出来了，但妈现在不愿意说，咱们先不要问了，等她缓缓，咱们再慢慢问，反正人都在这儿了，咱们也不用太担心了。第二天晚饭后，妈，明天周末，要不咱们喊姐姐一家一起聚聚吧？别去了吧，他们两口子都挺忙的，哪有时间过周末？那没事，咱们晚一点去，一起吃个晚饭。我小侄女也好久没见了，还怪想她的。妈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们啊？之前每次给你打电话，10次有9次不接，接了也说不了几句就挂了。我们说过去看你，你也不同意，还说在姐姐家过得挺好的。这次是不是和姐姐有关系？没有，哪有什么事，是你们多心了。我在你姐姐家住得很好，他们对我也很照顾，我就是想你们了，想过来和你们住一段时间。不对，我看你的精神状态很不好。要是你在我姐家生活得很好，怎么会是现在的样子，没精打采的？妈，你就说实话吧。妈，有什么事你得和我说啊，我是你儿子，有什么不能让我知道的？当初我和姐姐商量好两家轮流照顾你，一家住1年，姐夫也是同意的，毕竟是自己女儿，我们觉得你也会过得舒心。要是发生了什么事，你说出来，咱们一起想办法。昨天你突然回来了，看你现在的状态，肯定有事瞒着我们。妈，你就别隐瞒了，现在你都在你儿子家了，有什么话你可以直说。老公，之前咱们去看妈，你姐就不让去，咱妈也不让去，我就觉得这事有蹊跷，但是又不敢乱说。你姐毕竟是妈的亲生女儿，肯定是我自己多心了，也怕我说多了你会说我挑拨他们之间的母女关系。但今天你看妈的样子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这件事一定要弄清楚。妈，你跟我们说说在姐姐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要是还不说，我就去我姐家，我自己问。妈，你快说吧，我们都快急死了。别去找你姐，我说儿子儿媳妇，妈只求你们一件事，以后不要再把我送去你姐姐家了。你们让我住在这里，让我做什么都行，我绝对不会给你们添乱的。妈，你不想去咱就不去，你放心，我们不会把你送去姐姐家的，以后你就住在这里，让我们照顾你，给你养老。但是你为什么不想去姐姐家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和姐姐吵架了吗？因为什么事啊？儿媳妇，你别问了，只要以后你们不要把我送去你姐姐家就行了。你们让我住在你家，我一定会听话的。妈，刚才你儿子都答应你了，肯定不会把你送去姐姐家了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也绝对不会赶你走的。不过在姐姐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儿子，你姐姐这么做估计也是被逼无奈，她家从来都是你姐夫当家做主，你姐夫说什么就得听什么，所以你就别为难你姐姐了。关键是她的婆婆也是个厉害的主，整天看我不顺眼，时不时找我的茬。你姐夫嫌我身体不好，在他家光吃饭不干活，对我说话就夹枪带棒的，有时候我不小心弄脏了地板，他就直接骂我，有时候白天连饭都吃不上，因为家里没人，你姐姐她婆婆出去打麻将，或者有事出去了，他们竟然把厨房门都锁上，原因是我会把厨房弄脏，挨饿是常事，又不能说，我要是敢说话就会挨你姐夫的骂。什么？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有这样的事？他们简直不是人，实在是太过分了。难道姐姐也看着不管吗？她可是你亲女儿啊，怎么能忍心这样对你？你为什么不给我们打电话呢？你姐在家没地位，一开始也说几句，可没人听她的，说多了还会被他们骂，时间久了，她也就睁只眼闭只眼。只是从那天开始，她会偷偷给我几块钱，让我出去买点吃的，可我外面的东西吃不习惯，也想着给你姐省钱，所以我就出去买几个馒头回来吃一点冰箱里的剩菜，随便对付一口就过去了。我也不好对你姐说什么，本来她在婆家就受气，我一去，他们对你姐姐更是没好脸色，所以我忍住没说。我不想他们一家和你姐姐吵架，到时候为难的还是你姐姐，你们也别去找你姐姐了，要不然他们怪责我不说，你姐姐的日子会更难。太过分了，没想到姐姐过的是这种日子。妈，没事的，我们也不会为难姐姐，你再想想他们还做了什么，你不要害怕，以后你就在这住到老，
我们不会把你送去姐姐家的，你就放心好了。儿子，这是我本来是不想说的，说出来怕你们生气，想想反正也就过去了。既然你们一定要我说，那我就说出来吧。哎，我一想起这些事，心里就特别委屈，都想流眼泪。一开始我去你姐姐家的时候，你姐姐给我收拾了一个卧室给我住，可没住几天，你姐夫就不愿意了，说那卧室要给他儿子做书房，让我住阳台，阳台冬冷夏热，简直折磨人。每天睡了一觉就要把被褥什么的收起来，说家里要是来人不好看，要是有客人在家待得比较晚，我就要等那么晚，你说我怎么能休息得好？还有每次上卫生间都要我去公共厕所，说家里我不会用坐便器，还嫌弃我身上臭，我说我洗澡，又说我会把洗澡间弄脏，反正对我是各种嫌弃，也不让我在客厅行走。我除了上卫生间就只得待在阳台，有客人来了就让我出去下楼坐小区里，说会让他们丢脸。妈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太气人了，他们还是人吗？我真没想到姐夫竟然是这种人，平时也看不出来。你不是他亲妈，他当然不心疼，可是姐姐呢？她竟然无视姐夫的所作所为。有一次我实在受不了，就自己偷偷回了老家，可是我回去没几天，你姐姐姐夫就跑去老家把我接了回去，说是怕被人骂不孝子，说给他们丢脸，还警告我要是再偷偷跑回家，就把我老家房子拆了。你姐夫那种人我可不敢惹，你们也知道，那房子可是你爸留给我的念想，要是被他们拆了，那你爸留给我唯一的念想就没了。妈，发生了这么多事，你为什么不和我们说，要一直忍着？妈不想让你姐为难了，也不想你们为难。我今天必须要去找他们问问，要不是没有你，哪有他们的今天？这么没良心的白眼狼，不给他们一点教训，我实在咽不下这口气。儿子，你听妈的，别去了，你要是去了，你姐以后的日子怕是不好过了。为了你姐，也为了你们的姐弟亲情，这事就过去了。以后你只要让妈住在这里，我就当没有她这个女儿了。妈想起这些事就寒心啊。妈，别生气了，气坏身子不值得，以后你就踏踏实实住在这里，我们一定会好好赡养你的。妈，平时我们去上班，家里没人，你正好给我们看家，每天午饭我们会给你准备好的，到时候你放微波炉一热就可以吃一顿，我给你一把钥匙。你白天闲得无聊，就下楼去逛逛，小区里很多叔叔阿姨大妈大伯都在楼下闲聊的，再给你配个手机，有事就给我们打电话，要是不想出去，就在家里看看电视，家里的家务你也别管，我下班回来做，你只管把自己照顾好就行了，在儿子家就该享福。妈，你不想让我去找姐，那我就不去，反正以后我也没有这个姐姐，从此和她断绝关系，老死不相往来，你就放心在这儿住，好好养身体，享享清福。儿子，如果你们哪天嫌弃妈了，你说一声，妈肯定不会打扰你们的。妈在老家还有房子可以回去住的，千万别因为妈两个人闹矛盾。妈，你说什么呢啊？你儿媳妇是什么样的人，你应该知道，你把心放肚子里，我是你儿子就更不会嫌弃你了，你就放100个心吧。3年后的一天，妈，你说你在弟弟家一住就是3年，我给你打电话不接，给弟弟打也不接，你现在赶紧收拾东西跟我回去吧。你在我弟家住的也够久的了，也该轮到住我们家了。当初可是说好1年轮一次的，我在家都已经给你收拾了一间卧室，全都换上了干干净净的床单被褥。你老是住在弟弟家也不是个事吧？别人要是问起来，还以为我有多不孝顺呢。弟弟是你亲生的没错，可儿媳妇毕竟是外人，你老是住在那，理他会开心呢？都说女儿是妈妈的贴心小棉袄，你还是得跟我回去。我哪里都不去，你赶快走吧。我的儿媳妇是最孝顺的，比你这个女儿不知道要好多少倍，我就在你弟弟家养老了，谁来叫我都不去。妈，你别这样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我跟你道歉，今天你跟我回去，我就不上班了，专门辞职在家照顾你行吗？以后保证好好的孝顺你，你就别跟我计较了，母女哪有隔夜仇啊。姐，你赶紧走吧，3年前你对妈做了什么，以至于妈现在都不愿意去你家，你我心知肚明，有些事还是不要太过分了，不然大家连亲戚都做不了了。既然妈不想去你家，那就不去了，早知今日何必当初，现在又死皮赖脸的来求妈回家，到底为了什么？我有点奇怪，你这突然大转变让人真是接受不了啊。要是不想赡养妈，你可以跟我说，至于那样虐待她吗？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哪里虐待妈了？我们管吃管住的，还每天给她钱花，你说我哪里对妈不好啊？是不是妈和你们说了什么？你们把妈留在你家就是想着得好处，要不然你们哪有这么孝顺？这一住就是3年，现在还不让我把妈接走，我告诉你们，今天要是不拿出证据，我跟你没完，别以为我好欺负，软的不行就来硬的。终于露出真面目了，你想把妈接走是另有目的吧？还威胁我们，你觉得我们会怕你吗？
你以为都和你一样昧着良心做人，对待自己的亲妈都这么冷酷无情？你给我闭嘴！你一个外人有什么资格说我？我才是妈的亲女儿，你只不过是个儿媳妇，说不好听就是个外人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份。看看你媳妇，我可是你姐，她竟然敢这样对你姐，有没有一点尊重？要不是看在妈的面上，我早就上去扇她耳光了。有本事你动下手试试，你是有什么脸说这话的？海姐姐，你配吗？你说我媳妇是外人，那这3年来是谁照顾妈的？你让妈睡阳台，锁厨房，还不让她用卫生间，这一件件你都不记得了，还说是妈的女儿，你配吗？我这都是为妈好，她年纪大了，很多厨具啥的都不会用，我怕她出危险。我也没让她一直在阳台上，我还给她钱，让她出去买东西吃，白天让她下楼溜达，因为我家孩子每天那么多作业，为了让她有个好的学习环境，才让妈的房间腾出来做书房的。我在家都不敢说话，连电视都不敢看，生怕打扰她学习。呵呵，为了妈好，真当我们是3岁小孩啊？我看你是忘了小时候妈对你的好了。那时候咱家很穷，可妈为了给我们吃饱穿暖，她白天黑夜不停地打零工来维持我们的温饱，她宁愿自己饿着，也不让我们吃苦受罪。每年上学就是妈最犯愁的时候，她四处借钱，遭受人家白眼。为了给我们凑足生活费，她每天就吃1餐饭，把胃病都饿出来了。现在我们长大有能力了，不应该好好孝顺咱妈吗？她现在身体不好，就是那时候累出来的。可你都做了什么？她刚来我家那天，她看着我们都瑟瑟发抖，说话都不敢大声，甚至沙发上都不敢坐下来。妈没回家，你打过一个电话吗？你出来找过她吗？你不担心她遇到危险吗？不怕她迷路找不到家吗？现在你跑来说是她女儿了，妈为我们付出这么多，到她老了你就是这样对待她的，你的心是什么做的？我不知道你今天来接妈什么目的，我答应过妈不会把她再送到你家，所以只要妈不愿意，谁也甭想难为妈。好了，儿子以前的事咱们不说了。女儿，我知道你是听着老家的信儿了，我也接到老家的电话了，说村里有这个规划，可还没开始拆迁，也不知道哪天拆。你现在就这么着急的找来了，吃相有点太难看了吧？妈，有了规划，拆迁只是早晚的事。我打听了一下，听说有不小的一笔钱。我虽然嫁出去了，但我的户口还在老家，我也有资格分的。何况我也照顾了你好多年。这样吧，拆迁款我和弟一人一半，这样最公平。你要是愿意在弟弟家待着，那就让弟弟给你养老，我会经常来看你的。原来是这么回事，还是为钱？我就说你不会良心发现，你脸皮真够厚的。你没听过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吗？何况你还这么不孝顺，还好意思说我儿媳妇是外人？在我心里，我只有一个儿子和儿媳妇，其他人我谁都不认。你爸爸走的时候就说了，老家的房子虽然不值钱，要是拆迁了，哪个孩子孝顺就给哪个孩子，要是2个孩子都孝顺就平分。现在你爸不在，就是我说了算，你们谁都做不了主，你走吧。你凭什么不给我？在法律上，不管儿子还是女儿都有继承的权利。你再想想，如果你只给我弟，哪天他不养你了，你该去找谁？儿媳妇毕竟是外人，他能真心对你好吗？到时候难保你儿子不会为了媳妇把你赶出去。所以我和弟弟一人一半，到时候他们要是不孝顺，我可以给你养老。感情你的意思是不给钱就不给养老呗？现在我只有一个儿子，儿媳妇没有女儿，我3年前就和你断绝关系了，所以拆迁款也和你没关系。妈，这笔钱下来后你自己存着，谁也不要给，手里有钱就有底气。他是在家里住着，没有这笔钱，儿子也不能让你饿着冻着。儿子，妈知道你是个孝顺的好孩子，这3年来都是你俩尽心尽力的照顾我，谁好谁坏，妈心里清楚。到时候这笔钱下来就给你，反正妈以后在你这养老也用不到钱。妈，你真的这么狠心吗？好，那你就别怪我走法律程序了，我又不是没有赡养过你，是你自己不愿意住我家的，这能怪我吗？不嫌丢人你就去，正好让大家看看你都做了哪些好事，看看到底是我错了还是你错了，我也好给法官说说你是怎么对待我的。女儿和女婿怕吃官司，灰溜溜的走了。你们觉得应该把拆迁款分给女儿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。